嗨大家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家好吃又正宗的韩餐店，可以喝到超新鲜的蜂蜜米酒哦。位置就在新沙接近花豹的这边，店里是这种简约韩风的装修，好看又出片，也有这种单独的包间，位置挺大的。然后他们家菜品也很多，想吃的韩餐在这边都能找到。我们先点了一个蜂蜜米酒，米酒的话是老虎米酒，还挺可爱的。干开动开动，边上了个现煎的煎饼拼盘，巨香巨新鲜，有虾子、西葫芦、辣椒包肉等等，真的很爱这个鲜香 Q 弹的大虾。朋友就是特别爱吃这种白切肉，搭配着意式上的泡菜和腌萝卜，居然还挺惊艳的，没有我不喜欢的那种奇怪的肉味。这个章鱼海鲜汤是新鲜的小章鱼，活蹦乱跳的就上来了。煮开了，咱们就把章鱼剪一剪。还没吃呢，就想象到它肯定是那种 QQ 弹弹的感觉，汤底超级鲜甜。最后的下酒菜肯定就是这个必不可少的豆腐泡菜炒猪肉，没吃过的小伙伴们一定要尝一下，是韩国人喝酒必点的一道。那今天也是吃饱喝足美好的一天呢，拜拜。